欧利亚，欧利亚，欧利亚，哦，再来，还有怡婷，怡婷是，哎呀，真的设定的很明显。台语的选秀节目出道，哦，那肯定会最多歌，一定会很多，因为他参加比赛，这种歌曲要涉猎很多，一定选歌，好，加油，好不好？我们希望你们大家。这个能够晋级，只有六位可以晋级哦，好吧？如果再晋级的话，那几个好处，第一个，能又可以多一起通道到飞，对，这很重要，这是值得要去。那六个人当中，六个人可以拿到巨额的奖金，真的会好吧？就是我看这十几位当中，很多都家境不错。还有接受人家的，准备起板题了，好不好？同学们，大家不能偷看哦。偷看抓到是一种很大的耻辱。丢脸，丢脸。写板题，一题一分，请出第一题来。就是太快乐，每次心思就不当机。哦，很简单的哦。这是铁证。爱情，有意。太小虎。哦，你不沾辣。这个基本踢我。辣的怎么样？爱情有你。爱情有你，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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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那有的歌歌名不是很像，有的歌名会写爱情悠悠悠悠，可是歌名不是那个，是爱你，专家在这里。专家，那下打在讲一条怪的，讲伊没听过。马上破掉，被打脸还不专家，被打脸。你现在好像你们那边没有人点过那个消失打分。没有，没有。红飞飞的，我怎么会红飞飞的？总是会有人点到。凤飞飞最红的时候，我还不认识他。第一道题目，请出题。进 KTV 才有看到有人在点他的歌。啊，简单的啦，简单的啦。这小子很棒，没有啊，这经验没啊。没经验，没有。高年班。然后高本山。刚刚就被击毙了。高明在下一局。哎呦。灯灰，可能灯灰，哎，怎么了？蛮屌的，看你的后面。很少放了呀。我跟你讲，给更的给不是很多，谢金燕很多，给就只能给更，很多太包在一起了，不是鸡卷，所以给更里面是鸡卷。给更的意思就是多卷，讲话多卷更多卷，多卷嘛，一级棒，一级棒，一级棒，好，一级棒。